每一天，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日是2月初6，帖撒罗尼迦前书5章9节安尼讲：上帝无安排咱就受刑罚，是要互咱通过主耶稣基督来得到救。三角来祈祷，无安排阮就受刑罚，是要互阮通过基督来得到救的天父。愿感谢你，主啊！愿要学习你奇妙的作为，因为当阮还伫软弱甲黑暗中的时，你早就已经为阮备办拯救的道路。伫阮还未入捌你的时，你丰盛的恩典就已经临到阮。主啊，愿感谢你，无照阮的过犯来款待阮，乃是照你丰盛的慈爱怜悯阮。主啊，愿感谢你，赐下恩典予阮，藉着耶稣基督为阮放杀性命，予阮无搁活伫惊吓甲定罪，乃是活伫毋忘、平安甲永活。主啊，这救恩毋是出自阮的行为，乃是出自你完全的疼，因为你无安排阮受刑罚，乃是互阮通过主耶稣基督来得到救。基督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耶稣听你，赐你平安。